Hello， 大家。我今天呢是刚刚搬来纽约，就是才一周，然后下周的开始呢，我就要开始在纽约工作了，所以这一周相当于就是把家里整理一下，然后桌子椅子什么都装好，然后准备一下下周要开始工作的事情。所以说晚上出去吃个饭，然后晚上要见一些朋友，所以今天化了个妆。Yeah.